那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东营县广饶县的一处化工厂内，这个位置可以看到属于一个低洼路段，它的北侧和东侧都是地势较高，所以造成的内涝比较严重。那么昨天早上接到汛情开始呢，消防队员就开始了紧急的排水工作，紧急搭设起了这样一根长度约300米、直径在40公分左右的远程供水设备进行排水。厂内所有的接水员都会通过这根管道排向北侧的小型河。那我们现在消防官兵还在紧张的工作当中。我们看到在厂区内内涝情况有两个蓝色的大油罐，由于是刚刚搭设起来的新设备，还没有正式投入使用，所以说内部是没有存油，体重量较轻，所以当时一旦这个积水上涨之后就会漂浮起来，造成了倾斜。目前呢，我们消防官兵还在进行排水，那现场广饶县的指导员也在现场进行了紧张工作当中，具体情况我们向他了解一下。哎，你好，吴政委，现在整体的排水量怎么样了？从昨天到现在排出多少水去了？大概截止到现在应该排了5万6千方左右了。一共作业多少个小时了？得40多个小时了。现在有多少我们官兵在参与我们的整体的一个排水工作？我们一般这个一套远程供水至少得需要15名官兵来现场铺设，只要铺设好以后就只需要巡线就可以了。那现在我们排水工作可以吗？因为我看到现在雨是一阵一阵，它会不会对咱排水造成影响？也没有什么影响，因为咱那个是个潜水泵，只要沉到水里就能把水吸上来。现在一切还顺利？这不是刚加完油回来，这个车这不重新又铺设的。如果当时这个水情没有及时排水的话，会造成怎样的后果呢？这毕竟这里也是一个化工厂，有可能会有些油品啊泄漏啊，会给环保啊造成一些不必要的影响。它最严重的时候已经涝到哪里了？在厂区西南角，当时我们救援的时候，最深的地方接近2米了，那水深的地方。那现在来看，我们水多长时间能够排干呢？这大约还得3到4天吧，才能完全让它排出去。对，这个地段为什么这么容易淹呢？现在主要是外面这条路比较高，然后东西两侧这个厂区都比较低洼，所以说这地方容易积水。那像咱整个广饶县境内目前的这个积水情况是什么样的？这个不好说，但是这边广饶这附近确实这个雨量比较大，然后尤其是这个孙吴路两侧这些低洼地方积攒了比较多的水，那个道庄那边积水量也不小。我看那边清河的水它也是没过了一半树，下一步如果说它出现问题的话，咱这边排水怎么往哪排呢？那我们就得先给它围上堰子，不能让它再决堤了啊。一切工作还是比较有条不紊的进行的。对，还在有序在开展进行啊。